大家好，我是小陈。上次的剥皮辣椒你学会了吗？今天我们来用30秒学会一道简单但不失美味的剥皮辣椒技巧。鸡肉煎到恰恰之后翻面继续煎，这边要有点耐心啊，各位。在锅中的空隙加入香菇之后拌炒均匀，这边可以使用蛤蜊来取代香菇。接着加入热水或是鸡高汤，再依据个人喜好加入适量的剥皮辣椒。最后我们再进行调味，熬煮3到5分钟就完成咯。